欢迎新进来的，大家有喜欢主播的都可以左上角跟主播点点关注啊。我们现在上的是夜班，到明天早晨下班啊。 耳机的话要分左右的啊，耳机的话是要分左右的。大家有什么不懂的，可以左下角的主播点点关注啊，点点关注。 咱们有什么不懂的，主播没有回答到的，咱们可以关注一下主播，左上角跟主播点点关注。